听我半席话，打发无聊吧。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泛无聊。感谢李神速镇支援的激光猫刚寿将军，说白了就是霸王龙。正面的峰会有一种侏罗纪公园的感觉啊，就那个 logo 的感觉。它的霸王龙脑袋呢，用了一个水粉化的这么一个特效。背面是玩具的人形载具，还有各种噱头的照片。内包全透明的塑料壳子一个，纸制品说明书一份，人物卡一张。正面是玩具的人形和载具照片，背面是刚寿乐园。整个纸质卡呢，还是跟以前的硬壳火车票一个材质。面雕两个，一个沉默的面雕，一个龇牙咧嘴愤怒的面雕。人形头部发光元件一个，因为呢我没有电池，而且它在变形过程中啊很容易掉出来，所以我就单独拿出来了。女王大人的牙刷一把。而且这回激光猫很巧妙的把那个洗澡盆里的小鸭子做成了一个磁吸配件。这个牙刷还可以变形，把这儿抠起来，把里边的瞄准镜呢抠出来，把牙刷底部呢翻转一下，把盖呢再盖住，把牙刷柄呢向下折，完美的把大枪和牙刷融为了一体。激光猫霸王龙呢，实物拿上来就是这样，它的眼睛呢，眼珠呢现在已经被我隐藏起来了。我觉得这个红色透明件配上这个红色霸王龙也挺好看。最主要是为什么呀？我们能看见眼珠里边有一个红色的点啊，我觉得这个比那个把眼珠专门翻出来好看。但是毕竟有磁吸嘛，咱就把这个眼珠吸出来。有了瞳孔的霸王龙呢，就是这个样子。这个霸王龙啊，它的嘴可以张到很大，而且有舌头，这个舌头也是能活动的。我们把这个舌头撬出来展示一下。最主要是这个霸王龙的头刻画的啊，相当有意思。就这个角度看，是不是你们会想起一部童年的漫画《小恐龙阿贡》？真的，这个头型特别像小恐龙阿贡啊，尤其把这个眼珠子再往前调一调啊，就更像阿贡了。但是这个眼珠子啊，你玩的时候有一个也不算上缺点的这么一个缺点吧，就是眼珠子在这个范围内，你的那个磁吸小鸭子是没问题的，随便怎么逗这个瞳孔都没问题。但是你一旦把这个瞳孔转进去，你再想往出吸就有点难了，你得多费点时间来回绕，不知道怎么的吸到哪儿就叭弹出来了，就是这么一个小缺点。说句实话，也算不上一个什么缺点。实在不行，你可以拿手往出搓啊。整个涂装呢，基本和官方一样啊，都是这种紫色加上泥粉色的渲染，然后整个从头到脊背是一条绿色的涂装。皮肤呢，刻画的也是这种蜥蜴鳞甲，刻画的特别细致，有大有小，该大的地方大，该小地方小。很明显，激光猫这回啊，在这个霸王龙的身上下了辛苦了。从涂装上哪儿能看出来呢？就是这个牙和爪子和大脚趾的这个涂装。牙呢是这种雪白的白森森的牙齿，到了小爪子和这个大脚趾呢，因为它长期在外啊，就有那种泛黄的那种感觉，而且它这个黄啊，就是那种我们买过贝壳头的话啊，时间长了那种黄，就是这种颜色的黄，就是自然泛黄。唯一包裹的不严实的地方呢，就是这个人形的大腿外露比较明显。整个材质呢，这回的味儿啊，虽然有那个刺鼻的味道，但是相对于他家那个擎天柱啊，这个味儿小多了。而且这个料子啊，虽然你拿起来是轻轻的，没什么分量，这个玩具也没什么合金件啊，所以没什么压分量的地方。但是呢，因为它这回牵扯到一个包裹变形，这是霸王龙变形的一个死规律，所以呢，这回激光猫的料子，我感觉啊，明显比那个擎天柱强多了。在韧性方面，就是这些皮上的这些料子啊，韧性方面比那个擎天柱强多了。不像擎天柱啊，你感觉那个料子是有点韧性，但是你敢用劲儿，它敢断。这回呢，很明显啊，摸在手里这个料子的韧性啊，就比擎天柱强一些。当然了，这也不是你瞎变的原因啊。还是那句话，你只要敢瞎变、瞎使劲儿，它还是会断的。我只是说韧性比擎天柱那款玩具强多了。整个霸王龙这个头呢，因为是手的缘故啊，它可以来回转。尾巴呢，因为是手的缘故啊，你别想动它啊，就是个这了。腿呢可以前踢后踢，不过基本上这个腿啊前踢后踢你也用不上，因为这个太短了。
你做一些动作，它这个支撑力就不够。除非说有个支架，你摆一个这个霸王龙奔跑的姿势啊，还是因为腿太短，这个奔跑起来也不甚好看。其他嘛，这个载具就没什么可说的了，我们直接就变形。这一步我觉得啊，也不知道是我变形没到位还是怎么回事啊。变形也就是个这，变成人也就是拉出来一点点。人形当脚掌的时候呢，把这个后脚趾翻回去，然后呢，把这个炮管啊转到前头。把这个锁扣裤裆啊，咱们掀开。它这个裤裆呢，一是能锁到这两条腿的这个部件，这儿有个棱子啊，正好能卡住裤裆的豁口。二呢是利用这个大豁口把这个尾巴略微固定一下啊，略微固定一下，把背部的皮肤整个掀起来。两面皮肤都掀起来以后呢，整个就把这个背板的皮肤啊翘起来。把背板的皮肤这个部分呢翻下来，把这个部分呢卷回去，整个把两个皮肤呢翻回来，然后把龙脖子这儿拆开，把尾巴骨这儿拆开，把肚皮这儿拆开，整个捏住这儿，把这块整个拆开，把这个片子啊打开，这是头部的后脑勺，翻起来。把头顶盖从里边翻出来，把这两片打开，再把这个后脑勺呢跟这块密合，整个把这个大头抬起来，尽量往起抬啊，留开空间。把这个片打折，然后放回来，把爪子翻到里边去，整个抽出来，把这块呢叠回来，然后旋转。放平，把这个棍儿呢再推回来，整个把这个部件塞到后面。人形腿密合之前呢，这有个轴啊，往后推一下，然后就是所有能变形霸王龙的腿部变形方式啊，把它密合在一起。利用这个裤裆呢再锁一下，如果裤裆锁这个锁不住啊，你看一下这个板打平了没？打平了就没问题，肯定能锁住。这有个眼儿，我们把这块皮呢扣进来。这块皮呢也能扣进来，把肩部做一个旋转，利用这个凸和这个窟窿呢做一个结合，把尾巴这儿掀开，把这个部分呢折叠。兽形态忘说了啊，尾巴尖儿是有可动的。我专门把尾巴拆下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肩部啊。人变龙呢，你是往上搓；龙变人呢，把这个关节再撤下来，也是利用凸和豁口啊做一个结合。人变龙的时候啊，这个手扣尾巴呢是手指朝里，手背朝外。既然拆下来了啊，我们就把这个手顺势就转过来吧。手有豁口，这个呢有一个凸，把它俩进行一个滑槽式的结合就能安上。背部呢整个向下折叠，然后我们换个面雕啊，换面雕是怎么换呢？整个把这儿拔出来，这儿就是放发光元件的地方。哎，如果堵住嘴啊，堵住这两个牙，更像金属变体猩猩队长那个脸啊。再把这个面雕呢，再从这个框架里再推出去。安面雕也好安啊，这儿有两个圆柱，这儿有两个眼儿，对准了安就行。整个霸王龙变成人形就是这样，很 Q 啊，有一种可爱的女王的感觉。这个激光猫的霸王龙呢，整体变形跟官方是一模一样的啊，因为官方已经把这个变形规矩就锁定了，就得这样变。但是呢，激光猫在这个脑袋拆分这儿做了一个很巧妙的收纳，就是分成两半，后面做一个折叠，前面做一个折叠，很简单啊。3个零件的折叠加上一个轴的翻转，就把这个脑袋完美的藏在了霸王龙的胸腔之内。空间利用的很充足啊，也留下了变形的冗余空间，挺好。我指的是变大头这一步。然后呢，就是这个转腰啊，你转的有点大的话，是能摆出一个很牛逼的姿势。但是呢，从这儿看这儿，腰部到裆部，明显呢就很缺肉了。所以说呢，摆这种扭腰的姿势啊，尽量幅度小一点，不要扭得太大，扭得太大就容易把这个缺肉的部分放大，就显得有点腰跟裆脱节了。
其他的可动姿势呢，你也摆不出来个什么，因为 Q 版嘛，主打的就是一个腿短，腿一短你就别私募摆这些姿势了啊，摆这个摆那个，别私募了，就挺贴的吧。加上它这个脚大，我觉得单腿蹲啊都不好蹲。看，果然单腿蹲就做不了，只能做一个滑雪蹲啊，以龙头触地。但是呢，以龙头触地这个滑雪蹲的蹲姿就太放飞自我了。其他嘛，这个玩具啊，涂装人形上啊，主要看胸腔这块，黑色的钢青漆和这个粉色的珠光漆啊，还有面雕啊，还有紫色这种珠光漆，真的是一丝不苟啊。这回我感觉，相对于擎天柱来说，激光猫也是产品迭代啊，一点点的开始下辛苦和注意这些细节问题了。很明显，霸王龙啊，这回无论是因为它要包裹变形，所以上了一些韧性更好的料子也好，还有这个兽皮的刻画与涂装，还有人形这种珠光漆点缀的应用啊，还有胳膊这种钢铁色的涂装的使用啊，反正我手里这款玩具，我觉得是做到了一丝不苟。尤其它在兽形之下，牙齿和这个手指、脚趾还做了这么一个分色，跟别的玩具啊不敢比，但是比起他们自家的擎天柱，很明显这个进步还是有的。但是分量呢，相对于擎天柱呢稍轻了一些，因为擎天柱那个有合金件，这个没什么合金件压分量，基本都是塑料。他们家的产品啊，真是在迭代中显示出了这种进步啊。所以说啊，从擎天柱到后来的什么冲云霄呀、什么修罗王呀、什么混天豹呀，一直到这个女王大人霸王龙啊。修罗王和混天豹我没玩，但是冲云霄我在老干部那儿玩了一下。很明显啊，从擎天柱一直到今天的霸王龙，激光猫在玩具上的一些小小的进步啊，还是能看得出来的。其他嘛，这个玩具就没什么可说的了。我们下期再见。